And I would like to specially thanks to my wife, relative that come all the way from Singapore to attend this wedding. Your attendance today is the greatest blessing to our marriage. Thank you so much. Right. First of all, I would like to apologize to all the non-Mandarin speakers here, because most of my vow will be in Mandarin, and luckily I have prepared 20% of the vow in English. So hopefully from now, you can get a translation from other guests when I speak in Mandarin. So here's the thing that I'm going to say to my wife. A bit long, so maybe patient a bit. Alright, 首先啊，我想说，在还没有遇见你之前，我的人生其实总是都是平平淡淡的度过。自从在 college 遇见了你过后，我的生命就充满了很多起伏。 当然是有很多开心的，也有很多伤心的时候啦。记得第一次在 college 遇见你的时候，你是班上唯一的女生。那时候单身的我，其实对你没有什么兴趣，但是第一次开始跟你聊天过后，其实不知不觉就被你吸引了。然后每次就开始找机会跟你聊天，然后最后就。也不知道周末你会看上我，然后因为那时候我样子像小孩子啊，然后我们就在一起了，然后完全没有什么竞争，这种可以打败我，然后我们也是有时聊天的时候会常常说在对方的身上我们有投资很多的心思跟精神。 然后现在这个蓝筹股终于回本了，娶了你也代表我也回本了，然后还好没有放弃啦，不然就亏大了。然后你常常会问我喜欢你什么，其实我每次都说不知道，其实不是不知道，因为我喜欢的就是你这个人，很多东西都会随着时间改变，可是如果你只是一样喜欢一样东西。 那个东西久了，你可能会变不喜欢。可是喜欢你就是喜欢你，这个是不可以改变的。虽然有时候我们也是会像一般的人结婚过会一直小吵架啦，但有时候也谢谢你没有乱发脾气啊，大家有时也是很理智的说道理，然后我们一起找出原因，然后把那个场面弄得像辩论这样，我们才有机会解决这些问题啦。真的很谢谢你。 然后最开心的日子就是和你一起去体验新的生活，走过不一样的路程，去爬山，去很多地方旅行。这些走过的回忆都是无价的。虽然你每次去旅行的时候都很累，每次都想要睡觉，好像北极熊这样。我们本来就是不同性格的人，我很理智，你却很感性，但也是这样的我们。 我们才可以用，我才可以用不同的角度去看待事情，弥补我的缺点，让我变得更好。我不是一个浪漫的人，但我会尽我的能力让你更幸福、更快乐。希望我们还可以去我们的度蜜月，一起享受最后的两人世界，生小孩，然后一家人再去一起去玩。So the following will be in English. I promise I will be there for you when you need me, whenever you need me. Treasure. Oh. 不小心吵了。I will cherish you every moment with you. I promise to love you, to be your best friend, to respect and support you, to be patient with you, to work together with you to achieve our goals. To accept you unconditionally and to share life with you throughout the years. Thank you so much for giving me this incredible, wonderful, crazy journey. Let's build a home together and let's make a life together. Let's write our story together. Thank you for having you in my life. I can't wait to spend the rest of my life with you.
I love you. My vow will be start in Chinese and also end in English. 首先，谢谢大家出席我们这个小小的婚礼，来见证而给予我们祝福。接下来是我要跟我最爱的男人建龙说的话。可能我会哭，假如我哭的话，就会他帮我念完全部东西。OK。认识你时，我们大家都还是在 college 的小孩子，当时还没有真的想过你会成为我的男朋友、我的老公，还有我未来孩子的爸爸。因为 English presentation 同组才开始和你比较有交流，我们还不约而同地参加了badminton的课外活动。有一次因为月经不舒服，你还特地帮我和那个 COCU 的老师说，叫他提早给我回宿舍。没有被男生关注过的我，就这样被感动了。没想到就这样过了十年，我们经历了很多彼此的第一次，例如第一次踏飞机去 Penang， 然后第一次出国去台湾，然后还有很多很多次的旅行，第一次看下雪，还有看滑雪。每一次旅行我都很怕飞机起飞的感觉，所以我都会紧紧握着你的手，再把贝贝的手也塞进我们两个人手脖子手的里面。你是我的开心果，时常会说一些令人意想不到的冷笑话。遇到任何不开心或者不如意的事情，只要见到你，我的情绪立刻360度会转变。记得 MCO 时一个月见不到你，一上车时感动到哭了，你还问我说为什么那么激动，没有见过男朋友吗？你和我创造了一个小家庭，从两个什么都不会的小孩子，一手一脚把屋子打造成我们温暖的小窝，感受成为大人的感觉。你是我的专属 Wikipedia， 有什么事时事新闻问你之后，你都会很认真很有兴趣地回答我，还会和我长篇大论地解释所有细节，然后每次都愿意回答我脑海中突然想起的古灵精怪的问题。例如我有时会问你，假如贝贝有翅膀的话会怎样，然后你还真的是会回答我。你教会我放慢我的人生，活在当下，不需要每天把自己逼得那么紧绷，不需要做超人，不需要做 perfectionist。 我是一个很多缺点的人，所以我时常都会在想，为什么我那么多缺点，你还会一直一直的选择我。你说不知道，可能就是因为我这个人，换成其他人就不一样。我从来都想不通，这个世界上。拍手鼓励好不好？我从来都想不通，这个世界上真的会有命中注定的 Mr. Right 吗？时间告诉了我，一切都是选择，所以谢谢你一直坚定不移地选择了我。成为我的 Mr. Right， 谢谢你在每一次争吵的时候都一直选择和我继续再尝试下去，永远不给我放弃的机会，所以我们才走到这11年。谢谢你愿意参与我们两个人专属的 Spring Review。 Spring Review 在我们 IT 界就是好像一个幕后检讨这样子，我们每几个月都会有一个幕后检讨，就会讨论我们这几个月什么做得好，什么做得不好，然后怎样需要改进，然后还有什么下次是不要再做的，还是给一些对方 suggestion 这样子。他很愿意的参与我这个 Spring Review， 经常和我一起做有效沟通，然后我们通常会一起哭一起笑，然后再一起慢慢变好，慢慢改进自己。还是那一句刚才你抄我的 Every moment spent with you is a moment I treasure， 这句话10年前是，现在是，以后也一直是。我真的很珍惜和你度过的每一个瞬间。From the first time I met you, I never knew that you would be the love of my life, my boyfriend, my husband, and also father of my future kids.
I cannot promise to be the perfect wife, but I will choose you over and over again, just like how you choose me every time over anything else. I promise to be grateful for every day I share with you. I promise to love you without hesitation or boundaries from this day onwards for the rest of my life. Thank you for choosing me as your forever partner. Thank you for every single thing that you have done, my love, my husband.